他们曾经携手并肩唱着同一首歌曲，而今在同一个场地却分开上场，各自唱着自己的新歌。十多年前他们站在一起出席各种活动，十多年后各自发展的他们就连化妆室也是各自一间，然而许久不见的他们却依旧彼此牵挂。我知道他是很怕黑，那因为他眼镜隐形眼镜一拿掉的话是完全看不到的。那我记得以前我们在拍戏的时候，就拍游侠儿这个电影的时候，我们会就是会跟吴奇隆会联手去吓他，就是在中央台一个节目里面，他也是唱我前面一个，然后才正式第一次听到他的新歌，然后就觉得不知道一时之间就非常非常的激动吧。我觉得大家都很不容易，他送了我一张，然后我也买了一张请他签名。分属两家公司，即使是前后脚演出，却也没有机会同台唱歌，但事先并没有商量的两人却心有灵犀的选择了同一首歌纪念他们的过去。越让年轻越长大越孤单，把心灵放纵在你的梦田，让地球随我们的同心圆永远的不停转。风格不同了，但共同的回忆却没有改变，这样的时候所有的人都按捺不住，就像唱完以后偷偷在后台多留了半个小时又突然返回台上的陈志鹏。同志们，大家喜不喜欢听他的歌？不要太累，然后工作很重要，但是身体更重要。对了，也送给你了，大哥不要太辛苦，舍不得你啊。娱乐在线上。